那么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明代永乐时期的这个青花花卉纹卧壶，怎么样辨别它的真伪？我在前面不少的这个视频当中呢，都跟大家做过一个介绍，就是永乐青花瓷的特征，做的介绍呢相对来说比较详细，大家可以参照。我以前讲解的这个永乐青花瓷的这些特征呢，先学习一下。那么在鉴别瓷器的真伪的时候，有几个重要的方面是一定要考虑的。那么首先一个呢，就是所谓它的这个器型。那么这个器型的，是所包含了很多成型学当中的这个信息啊，比方说这个器型的来源，它是如何成型的？这个成型过程当中呢，又包含了很多的因素，比方说啊，它是磨印的还是拉坯的啊，这是有不同的啊。那么现代工艺呢，还有一些注浆的啊，这会有不同的。从这个器型当中就包含了更多更多的信息，所以咱们在学习这个瓷器鉴定呢，要掌握很多的知识，不是单一的说这几个方面就可以了，里边呢还有很多很多的内容需要大家去不断的去学习。那我们看哈，这件呢是道带的，那么这件也是道带的。这件是仿品，为什么这样说？从器型上啊，这件仿品呢，基本上来说并不存在太大的问题啊，因为它可以照着这个图录上面的所登出来的这些尺寸啊进行仿造。那么现代的这个制造工艺呢，已经非常发达的情况下，做这样的东西，几乎没有问题，哪怕是在这个古代啊，自古以来啊，就有所谓的官仿官啊，从明代开始就有所谓的官窑仿制前朝的官窑的作品。那么古代的这个匠人们呢，非常聪明，他们在这个工具的使用上已经非常发达了，尽管当时没有什么这么一种概念叫做这个标准化，但是呢，匠人们非常聪明的，可以利用这个前朝的这些个瓷器啊进行这个仿制，所以器型上啊，除了低仿、中仿的之外，高仿啊什么的，基本上器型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甚至有一些这个做的这些东西呢，你看，比方说这个这一件啊，它在这个细孔这里头啊没有失釉，它这里也做到了，但是呢没有失釉，这个可以看得出来深浅不同。为什么有深浅不同？这是年份决定的啊，这是年份决定的，这没有办法，这是第一啊，器型。那么这件卧壶的器型来源于哪？来源于阿拉伯的这种的这个铜壶啊，这件阿拉伯的铜壶呢啊，这有一个对比的摆放在这一起的啊，这个这是我在这个美国的博物馆里面拍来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一个对比啊。那么这个器型呢，它的这个在背部这里头是凹进去的啊，然后呢在所谓面部这里头它也没有。它也是凹进去的。那么到了这个永乐时期做的这个青花，它就在这里它就突出了。然后这里也是凹进去，但是这个凹进去呢，没有这个铜壶凹的这么大。所以这个器型的来源我们还要知道，为什么呢？因为这样才能够了解它是哪一朝的特征啊。这些都很多都是有一些详实的资料，这都需要大家去学习的。再看胎釉。啊，这个永乐时期的这个釉水啊，
是青白釉和软白釉为主啊。青白釉呢，看上去就是整体的就都是发青的；软白釉呢，就是白中泛青啊。那么这个釉呢，是属于这个白釉啊，它也不是软白釉，也不是青白釉，所以这件呢，就是这个现代的仿品。那我们从这上就可以看出来这个差距。然后再看青花的发色，那青花的发色呢？永乐时期用的是苏麻离青的这个青料。苏麻离青的青料呢，它有一个特别显著的特征，啊，它有这个铁锈斑，有这个晕散，还有这个流淌啊，这些呢，在这个道代的产品当中都可以看得非常清楚，但是这个青花的发色呢，它呢就可以看得出来，它并没有一点点泛紫那个样子啊，它是这个，而且这个青花是上浮的，这些道带都已经下沉了，这个上浮呢，就是现代你即使用柴窑烧，还会出现上浮的一种情况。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它岁月没有到啊，这就很正常了。然后就看纹饰与绘画啊，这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现代仿品啊。那么它其实它这件物品的这个纹饰啊，它是参考了这个永乐时期的另外一个这个双耳壶，它的纹饰啊，那个也是个扁壶。去安排的，那么真正现在存世的啊纹饰跟它是完全不同的，那么从这上来看也就有问题。再一个，你看这里边好像是啊所谓的有斑点，这都是后面人为加上去的，这些也是用笔触啊，因为它是属于人为的增加了这个笔触的重量，然后才形成的这些。它并不是真正的说这个塑料的，它下沉了以后形成的这个啊，沉入胎骨，不是这个完全不是啊。另外，它这个晕散现在的这个它这里的晕散呢和所谓的流淌呢是用笔点上去的啊，大家可以看得出来。那么它的纹饰布局和绘画也能看出来它的问题所在。再有一方面，我们就要看底足。这是这件仿品，永乐时期，它的那个砂底是非常细的，研磨的是非常细，细砂底，这个砂底很粗啊，而且呢，看它的这个所谓的做握进去这一块儿，做的也不像了，为什么不像呢？因为它啊，看大家看这种锐角的感觉，它没有做出来，然后在心这个部分还应该。这里还应该有一点弧度啊，大家看这里就看出来了，所以做的还是不是很像。那今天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再一次感谢收看《戴维画收藏》这个节目。如果大家喜欢呢，就多多的点赞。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